一只流浪公猫在垃圾桶边上等待食物。女子路过时，它们认出了头喂它们的女子。老猫呼唤着幼猫赶紧尾随其后。当好心的女子拿出食物时，感人的一幕出现了。老猫公总是先让幼猫吃，他饥肠辘辘还是站在旁边守护，非亲生幼崽挨饿，他却做出惊人决定。流浪猫父亲用生命守护住陌生幼崽，这举动就像一种无私的父爱，在流浪猫恶劣的生存环境下显得格外珍贵。